中国和巴西都是发展中大国和重要的新兴市场国家，互为全面战略伙伴。中方高度重视发展中巴关系，始终将其置于外交优先位置。中方愿以庆祝两国建交50周年为契机，推动共建"一带一路"倡议同巴西再工业化发展战略对接，促进两国各领域的务实合作朝着更高质量、更高水平发展，更好地造福两国人民，也为世界的发展繁荣做出贡献。巴西是足球王国，中方欢迎巴方尽早加入共建"一带一路"大家庭，在"一带一路"建设中踢出精彩的世界波。